我们发现了一艘海盗船，是掠夺者吗？老熟人呐，砍死你，砍死你，简简单单。哎，这底下还有一个光头，哇哈哈哈，去死吧！大家好，我是诺叔。那么我们现在有一个简陋的家了以后的话，我们就准备好好来探索一下这个数据包啊，有很多的建筑可以来冒险。来，首先我们把背包好好整理一下，拿一些出门的物资什么的啊。然后呢，我们再做盔甲，刚好我们解条裤子，盔甲刚好一人做3套，做出来以后我们就刚好有一个铁套，对吧？很不错。然后呢，我看看，等一下，把这个家里面打个火把，万一以后回来的话不要生怪啊。好，我们看往哪个方向走比较好。稍微逛了一下以后，我觉得这样吧，我们就出海比较好一点啊。正前方很开阔，海的那一边是什么？对不对？是敌人。走。哎，是冰川吗？冰川稍微小心点，这个北极熊我现在还打不过啊。好，把船拿好以后，等一下我们就过来，不要打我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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哎，刚刚说完，哎，等一下，前面什么东西？这里花花绿绿，哎，这是艘船吗？等一下，我过来看一下啊。这是一艘船，可以，反正无数模组都有船。看这艘船是什么东西啊？我们做一个盾，上面好像有点敌人，我走近一点看看，这是啥？嘿，掠夺者！哎，回头，我现在打不过他，我们从旁边绕一绕啊，旁边奇袭过去。哎，好的，走近了看一看，有7、8个的样子，但他们怎么好像不动呢？等一下啊，You are a pirate，这就是海盗嘛，海盗的意思啊。在这里他们好像我觉得已经到他范围之内了呀，好吧。然后我在这里妄图跳一跳，再饿一点，吃个猪肉再走，但是半天都不饿，就算了，不跳了，我们直接下去。哎，你看他拉了弓，但他们不动，会打我的。他被代码定在原地了是吧？哈哈，渣，哎，吃我风力3，哎，他不怪礼貌的嘞，哈哈，太爽了，哎，方便啊，走过来，来先给我一件，好，回合制该我了是吧？哎，好了，旁边这个再来，好，我们再过来，哎，简单，哎，是稍微多一点点啊。好的，我们再吃这个，算了，我吃面包，他们太简单了，我们吃点便宜的东西，吃个面包加点血以后，我们再一口气把这4个都解决了吧，简单啊，好，哎，你们还猛呢，再来，好的，这2个我跟你讲，我有盾牌根本不怕，回头哎就挡我，太简单了，我觉得简直是武士啊。好的，我们来看看这里面有什么战利品，这底下还有怪啊，不着急，这里面的话有一个帽子，火焰保护。将就吧，穿上啊！这里的话，反正有点铁，有铁不错，回去做铁针嘛。全收。好，再往这边还有箱子啊，这边这个，哎，这有弹生物保护的，你说我是高兴还是难过呀？我早点看到就好了。不过先拿在身上吧，这个以后有怪的话，这方便打很多啊。好的东西全收以后，我们往底下打。刚想挖，我觉得不要挖，我们老实走流程啊，我们跟着住的楼梯啊什么来走啊。这里面是 TNT 全部挖掉。然后呢，在旁边好像还有个箱子，这边也是一些火药，可以拿以后像这种模组，说不定可以早拿跳刺什么的啊。然后底下还真是没有入口了吗？这里往往是有吗？这里还真没有。这2个洞我没看到啊。哎，光头，想砍我，上不来了吧？哎，还有，哎，可以啊，还有个绿宝石。我跟你讲，我才不会轻易下去拿呢，我等他过来玩了再说。哎，好的，这个绿宝石我不会轻易拿的，休想骗我啊！我好像听到还有声音，可能有刷怪龙。好，一下来一瞬间那个火焰，我只看了一眼就够了，我知道有刷怪龙了。不着急啊，来，我们先把火把打好，打一个火把，再下来看一眼不？小心点，应该没问题啊。好，果然是个刷怪龙。哎，等我退一下。我怎么死了？一刀就死了。我铁套保护3 7颗星。这太夸张了吧！我木头都没有了，我做不了船，好吧，还好一点石头，我们做个斧头吧，也是最后3个石头，真的没有石头了。哎，这周围连一棵树都没有，我不能挖自己家的木头，不行，我只能走远了一点。我的天哪，太难受啊！好吧，挖一点木头做艘船，我们就再来找。好，过来，小心点啊，应该没有问题。上来以后，我觉得肯定是5分钟之内的，在不在？东西都在啊！哎，对，慌得很。好了，全部捡起来了，来，不着急，还有东西，先穿点东西在身上，再来一波。好了，这下是全捡了。说起来是他先动手的，我们直接开挖吧。来，这个刷怪龙拿下，可以。来，光头过来。好了，全部开始了吧？没有了，这里面有东西啊，不着急，我们先回头看一下。这好像是个餐厅什么的啊。哎，门一打开，这是水手的仓库，对吧？这是那个海盗的仓库，还有一个西瓜，补充维生素的吗？这里面是先直接挖吧。
挖了以后好像有黄眼是肉什么的，那我们还是看一眼吧。果然全是肉啊，在河里对吧？海盗船里面放点肉嘛，对不对？这里面也是一些肉，哎，有肉不错的啊。再来，哎，可以，这里面哎，行，还一次要给我补这么多肉，相当不错啊。好，我们再走过来，这好像真的是一个餐厅什么的，它居然不是那种床，有意思。这尽头是有个箱子的，我还以为是大箱子呢，结果也是 TNT， 但是拿点 TNT 也是不错啊。好了，这个海盗船我感觉很有意思，我们看一看啊，它的成就是这里，你是一个海盗，找到掠夺者的海盗船获得战舰。哦，它还有一个变种，还有一个战舰，我很期待，以后再说。来，我们先离开这里了啊，走，看看周围。嚯哟，这什么东西？哦，这个好雄伟的感觉。哎，又是个大风车吗？来，我们走过去啊，很近的啊。我走过来，看到种的田，我一瞬间怀念了 Ironcraft 有没有？当时里面就有个大的风车，而且也是有很多农庄的啊。哎，什么声音？哎，这声音怎么这么大？我天，在水底下吗？也不像溺死的声音啊。但是这个水要结冰，我试图看还是有点看不到啊。算了，没关系，我们吃点面包，我们往前面走走看就知道啊。上来以后有些掠夺者，这些倒比较简单，好像没有什么其他怪吧。那我们就来打他啊！2刀，怎样？1刀、2刀、3刀。哎，他怎么血比那边要硬一点呢？哎，那边我觉得跳皮3次就死啊。哎，他又有一个什么瞭望塔的成就，不着急。来，我们再来打一打啊！哎，等一下，等，哦呦，半颗星，我天，跑掉了，我的天！等一下，我放大声音，你们听，有怪在追我。哦呦，我操，我那个速度有多低？回头看，这是个僵尸村民，拿着锄头什么的，锄头距离最远的，小心点啊！来，哎，控制。我还打得过谁？我打得过谁？我的天！我看一下，完了，这次连石头都没有了，我连斧头都做不了啊！算了，我们游过去吧，我才不管了啊！走啊！走！好了，我们游过来了，都快到晚上了。有那个怪会消失吗？它还没有消失，好吧，但问题也不是很大。来，先把它勾过来啊！来下来，它速度很快的，它比一般的僵尸快多了。来，过来！好，到水里来，我不信到水里还能追上我。哎，不会游泳了吧？无智之物。好了，上来，我们东西应该都在的吧？我觉得。好的，东西全都在，全部捡好以后，已到了深夜，我想过来砍一下这个怪啊，应该没有问题吧？小心点啊！下来，它还没有变，有代码的，这玩意儿不会变逆势的。那这样，我觉得太危险了，我们这里打个点吧，来回跑太麻烦了啊！好，放个床，睡起以后我们再下来打它。他在哪？在这里，小心点！我先满血，哎，总不能收了我吧？你能秒我？他竟然只掉肉，他只是一个真正的小怪。我觉得那个风车我有点打不过，同学们。我觉得我们以后搞点好的装备再来吧，至少给我一把弓再说啊。好，我把这里全部围起来以后，我想再试了最后一次啊，我不会轻易放弃。我们再试试看，如果不行，我们就赶紧撤啊。路上砍了点掠夺者，我们再过来，再砍这个。等一下，我又看到农民了。等。哎，在哪？这过来了。好，不着急，我们这电起脚来打他应该没问题。刚刚电起来觉得电什么电？后面是拿弓箭的，不行，赶紧跑！我的天，哇，他真的好快，很难甩掉他。哎，好，来，哇，他一下，嚯，我感觉在打竹林蛮兵，我得跑呀，我的天，再来，跳过来，没办法了，只能又把它放水底下了。这家伙好强啊！他拿个锄头，他只是拿了一个锄头，威力这么大，我觉得我打不过了。我们走了吧，以后有了好的装备再回来啊。好了，我们就继续往前了。那个以后再说。往前结果是一片大的森林，走了半天也没有看不到尽头，而且我要爬山，连方块都没有了。干脆这样吧，我挖点方块，我们先回家。我觉得这个可能不能往这个方向走啊，因为我现在也没有地狱门，走太远的话，回家是很不方便的事情啊。好了，我们把自己围起来，把刚才海盗船上拿到的肉全部都炖的话，一次性肉还是给我补了很多回来。还说再烧点煤炭，结果身上有个煤炭块，想起来了啊。好，撤下来，这个木头很珍贵的啊。东西挖了以后，我们趁夜就赶紧回家吧。哎呀，吓我一跳！现在这里先睡起。哎，怎么穿墙了？好，把床拿了以后，吃个面包，我们先回家。回来东西全部放好，把值钱的东西拿好，我们去找村庄，我们去刷点附魔。没有附魔真的打不下去啊！我的天。好，然后呢，临走之前再种3棵树，以后这里就有木头了啊。村庄在哪儿我也不知道，我试着往这个方向走吧。沿着海边，刚刚走了一会儿，哎，我看到啊，天，村庄这么的近啊！可以，你看看，那是我的家对吧？村庄这么近，很爽。
走过来看一下，这个村庄好像并没有什么特殊的建筑，它应该住着没有改它，是个普通村庄。好的，那我们就简简单单的帮着村民先搞点家政啊。好，东西拿了以后，再帮他们清除一点怪物，对吧？村庄里面走的这种方的怪物好吓人啊！看看掉多少个，现在60个，哎，64可以掉了4个，行的，行了，我们就按照传统异能，对吧？做出邪恶的刷新机。好，来，我们就启动，就第一次，我跟你讲。直接成功，头都不回就走，然后来做村庄交易中心。这里的话，村民不是很多，我随便做5、6个，我觉得也就差不多是够的。好，简单搭一下，只能做泥土的，我真的是没有材料。先把老王叫过来吧。好，这么晚了，抓紧，再晚他们就回家睡觉了。趁他们睡觉之前，能不能抓1、2个过来啊？周围草的打一打。好，有，哎，来了，可以。哎，一次还来2个，这运气真的好，可以啊。来。第一个好，第2个也挡好了。来，我们现在再抓图书管理员啊！当然，我们都多抓几个，一次抓完了再附魔。哎，来了，可以。那么我刚才还看到一个村民，至少有4个。反正我们的目标是刷一个无限的弓，只要有一个无限的弓，其他都无所谓的啊。我只有1个奖台，我肯定要过来拿。在拿之前，我会看一眼它是啥。哎，经验修补，但是24块太贵了。算了，反正我现在是要弓，我要无限的经验修补没什么意义啊。好了，我们再抓一个村民，还有吗？应该还有的，这边就有一个，对，这有一个，这个的话你过来，这份工作给你，哎，好，你马上有啦。好了，我们招满啦，哈哈哈哈，来，回来，这还有一份工作，那它是小隔间的哦，哈哈。哎，好了，恭喜你上岗。好了，我们再来。结果这一次我到村庄很多地方去都放了工作方块，结果也勾引不过来任何一只啊！这个村庄只有4个村民，我印象中好像约莫有5个吧。再说了，我们再找老王，先把绿宝石和经验值都换出来。好，这第一个，第2个的话它不是线，我们先把它刷一刷啊，争取把它刷出线来。好了，这也是卖线的了，很好。再来，然后这边应该更新了吧？可以，反正第一波嘛，先换下64个绿宝石再说。更新了吗？等一等啊！哎，这你才第1天就给我36块钱，我的天哪，我这气死了！好吧，将就吧，换一点我也不需要那么多。来，我们来找村民来刷附魔啊，就是要刷无限就可以了。魔焰附加，然后呢再来看看是给个啥。嘿，你能想到吗？他贴2个给的，我曾经为了刷力量5刷了不知道几个小时。这些村民啊，怎么你良心发现了吗？我的天！好，力量5拿下，你给我肯定要啊，给我面子我得兜着，对吧？但现在只剩1个村民了，也意味着我耐久是肯定没法刷了。本来我想的是无限加耐久的，那我们就只能反正必须是无限的啊。这个衰落保护也肯定不要。嗨，耐久来了，但是我没办法，我没有村民了，我只能忍痛把它刷掉了。我需要无限，没有无限没法打呀。是抢夺火焰保护其实也可以，但是确实还是需要无限啊。好，再来看看。对了，无限到了。嘿，我可以回去复仇啊！那个什么风车村那个瞭望塔，我一定要把它拿下啊！来，先睡起，好好看看箱子啊，这里面东西稍微收拾一下，把铁拿出来。我们的海盗船给了我们很多的铁，正好拿个铁针，这些都简直是很巧合，这不是我设计的，这做的这几个地牢真的很巧啊！我们来把它做一个好的弓出来，力量5和无限，这样就能打架了。哎，拿下！好的，同学们，我们有了武器，我们要回去复仇。如果你喜欢，请1键3连，请强烈推荐，关注我看更多 MC 视频。我们下期继续冒险，下期见，拜拜，抱一个。